路面上的裂缝一点点加大，最后形成一个深度超过2米的大坑。由于执勤人员提前预警和快速处置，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监控画面显示，21号下午，正在事发路口工作的协警李维奇突然发现路面上出现了一条裂缝。水银桶放在两边，防止车子上来。我们都在喊话，让车子两边分走。就在锥形桶围满塌陷隐患点不到2分钟的时间，路面上的裂缝一点点加大，最后形成一个深度超过2米的大坑。由于执勤人员提前预警和快速处置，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和车辆损失。